老公不在家，偷了他的私房钱，给自己整了个大龙虾，看看肥不肥。哇、哦，还行啊。我先把它吃了，等会儿等老公来揍我。老脸能不能给我个小红心啊？这个龙虾是公的，看一下头啊。哇，头里面这不都是虾脑？吃啥补啥。给个小红心呗。今天来个竹节蛏，秒得下给我个双击，秒不下一个双击都不要，再蘸点辣椒酱。哇，盘子啊，一口吗？年了，八爪鱼换了个新发型啊，杀马特吗？哇，太香了。有个宝宝私信我说，每次加辣椒都是我老公吃，如果今天我吃辣，他就带着他全家给我小红心。来，上点辣椒油，然后给我上点芥末，我今天拼了啊！再来点辣椒面，瞬间戴了一个绿帽子一样。铁子们一定要给我小红心啊！我拼了这么多芥末。咱们今天来只好的大澳龙，红红彤彤的，祝咱家老铁2020年红红火火啊！来，先开龙头，开龙头行好运啊！哇，这个澳龙，我的天哪，好肥啊！蘸上调料，先来上一口啊！哇，这个肉，看啊，澳龙的肉非常的饱满。里面还有虾黄，超过瘾啊！太开心了。等等，能不能给我来个双击？嗯，问你们一口。今天来个大墨鱼啊，老铁们有没有食欲？给我来个双击啊！上料。嗯，太好吃了啊！又香又脆啊！
快点。今天来个辣面条，咱们来淋上辣椒面。老哥，加点辣椒面，不拼是不行了，不拼老铁不给我双击啊！老铁拼啊！老铁们，老虎虾啊，两斤一个的。这个大虾肉，喜欢老虎虾的双击。今天来一串生蚝，咱们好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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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不拼是不行了，铁子。再放点辣椒，铁子们吃得下，一定要给我来个双击，把它都焖完，好不好？今天咱们来个大鸡排，来点秘制的辣椒酱啊，行啊，来点芥末。老公你不要生气了，姐们，我要焖一下，给我来个双击啊，拼了啊！